随住经济的迅速发展，广州市的龙舟比赛规模越搞越大。比赛正式开始，努力揾到晒。今年嘅龙舟赛季喺中大码头到广州大桥之间嘅河段进行。方便欢要将今生改变，共献生命，和你一生一世不背。他们广州了不起啊！死挨死恨，胆粗气壮。